每日来到主的面前，共同经历神的恩典。你现在收听的是普世佳音灵修节目每日箴言。超越逼迫。参考经文：你将要受的苦，你不用怕。启示录二章十节。如果我有幸在耶稣传道期间一直与他在一起，我一定会提防敌人或陷阱。他对门徒说，他们若逼迫了我，也要逼迫你们。和约翰一样，彼得也曾听耶稣说过这句话。他在书中写道，因为相信基督，他遭受了百般的试炼。然而尽管有这些试炼，跟随耶稣的人终将得胜。因着耶稣的复活，所有信他的人都可以得着不能朽坏、不能玷污、不能衰残的基业。这一现实为我们奠定了信仰的根基，知道我们在神那里有永恒的基业，能帮助我们胜过今生所面临的试炼和迫害带来的痛苦和悲伤。彼得还说，我们面临的试炼将证明我们信仰的纯粹、福音的有效，以及经上和所传话语的真实。士美拿教会听到了关于逼迫和随后神所应许的得胜。逼迫不是终结。既然耶稣是上帝应许给世人的弥赛亚，我们就可以大胆地向所有愿意聆听的人宣讲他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主啊，我们敬拜你这位复活的得胜者。你的得胜确保了所有相信你的人也会得胜。让我们在你的救恩中充满喜乐。阿们。你现在收听的是普世佳音灵修节目每日箴言。